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们的频道汪兔环游记，我是 Tracy。大家好，我是老刘。多伦多的夏天真的超级有活力，湖边区域呢成了整个城市最热闹的打卡地，到处都是音乐节、户外电影、帆船巡游、湖边市集和各类的节庆活动，充满了夏天的欢乐气息。而今天呢，我们要给大家介绍一家坐落在多伦多湖边绝佳位置的酒店 The Westin Harbour Castle Toronto。这家酒店呢，推开窗就可以看到安大略湖和港口的美景，步行几分钟呢就能抵达 CN Tower 和 Harbourfront 的各种景区，位置优越到让人心动。而今天我们带大家呢，要从大堂到客房、餐厅、会议中心、SPA 和户外设施等等，一起走进这家湖滨经典的5星级酒店，让你提前感受它的魅力。首先从酒店外观说起 ，The Westin Harbour Castle 是一座现代化高楼酒店，2座塔楼的设计呢，面向安大略湖，视野非常开阔。酒店呢正对 Yonge Street 和 Harbourfront Centre， 步行几分钟呢就能到 CN Tower 水族馆，或是 NBA 猛龙的主场，以及 MLB 多伦多蓝鸟队的主场。夏天在这里看湖景日落，冬天看雪景都非常治愈。酒店呢还提供直达 Union Station 的免费穿梭巴士，交通非常方便。然后上来以后就是酒店的大堂，然后门口是一个 lounge， 就挺多人晚上在这喝一杯啊，跟人聊个天啊什么的。然后他这块还弄了一个要拍照一样的地方。大堂倒是宽敞是宽敞的，然后这边是 check in 的地方，分2个吧，然后就是会员。然后早餐的话也是在1楼，是在这个电梯的旁边。我们是住在 South Tower， 然后左手边的这个 Mise 边就是餐厅早餐的地方，然后电梯就是从这里上去。带大家开箱一下这个酒店，开个灯。这边跟大家带大家看一下厕所，然后这边是一个浴缸，然后因为是新翻新的嘛，所以它这些 countertop 这个厕所看起来都还是蛮干净、蛮清洁的。然后过来以后，这边是衣柜，这块有一个保险柜，然后呢，它还有它的浴袍，但是就1件，而且感觉质量一般般，挺薄的，反正。这里是一个水吧，有茶包，有咖啡。这个灯还挺好看。然后就是一个咖啡壶，没有烧水壶，然后咖啡，然后有2包茶叶，底下是一个冰箱，冰箱里么都没有。你别直接往里放。所以他也不诱导你消费啦，放心吧。还有个冰桶，然后卧室我们给了一个湖景房，但是不是朝南，就是比较朝东的。然后呢，这是2间，床特别高，就是床还比较高，但是蛮好看的。然后一个电视，是一个双床房。然后这里呢
有一个小的工作台，然后我们这边可以看一下，这是朝东的，但其实是比较漂亮的风景，我们可以看到。然后这是刚才楼下看到的那个像三明治一样的楼。早上应该是可以看到日出的这个房间，我想它有其他的房间应该是可以看到的。我喜欢他们这里的灯，都是这种很有艺术设计感的灯，然后感觉灯光也是比较黄的。这是2个 queen bed 的房间，2个。然后一个床上面是4个枕头。屋里呢还是有一个门的，我猜它应该是可以合成一个套间，对面的那个，比如说你带孩子也可以来住在这儿。然后如果是楼下代客泊车的话，55加税，然后还要给代客泊车的小费，他们是停在旁边的这个 parking 的地方，所以你在房间里就能看到你的车，但是你拿不住，你还得别人给你停。这个景确实好，但是今天有点雾，所以也看不太清楚。希望明天早上能晴一点啦，如果晴的话，我们再给大家拍。早点休息，拜拜。夜景真的挺漂亮的，虽然这边看不到 CN Tower 什么的，但是有一半多伦多的这种城市景，万家灯火。然后这边是湖景，可能这一会儿不太，雾稍微小一点，虽然清晰度还是没那么高，但是还是挺漂亮的。黑漆漆的湖面，天晴了以后，这个 Lake View 就真的很漂亮。底下还有船，这是那个 taxi， 去湖心岛的 taxi 都从这上走。那几层黄的也是 taxi， 很漂亮。然后这边是跑步的登山机，可以看着泳池。然后这边是可以看着湖跑步的区域。这边就是安大略湖，然后这边还有更多的跑步机。然后那边还有一个区域是练力量的，也不是很大。然后这边是看得到的泳池。这里有什么设施？哦，这有个露台。哇，然后这有个活动室，可以玩冰球。投篮球的。
哎呦，那还有这种各种游戏。你这是大力出奇迹！我刚才多扔了4个100分。你胳膊一会儿甩脱臼了。他们竟然还在上面种了蔬菜，这小萝卜都长了，别回头被吃了。然后那边是西红柿，然后在这种群山环抱中，有这么一片小公园儿。这是那个酒店，估计顶层是餐厅，还没有上去过。然后种的花园儿，怎么说呢？酒店还是很像样儿。拜拜。